周日到南部悬崖看彗星，不管3七21，先下一杆再说。雨情萧条，就钓了毛鱼几尾。哦，这么小。面对壮丽景色，老张情不自禁在悬崖上弹唱一曲。现场钓鱼教学失败，以后不要叫我邓老师。因为他在水底，他不下去。夕阳西下，6万年绕太阳一圈的紫金山阿特拉斯彗星渐渐现身了，看一下专业相机拍摄效果。